现在是晚上的8点20，太阳有余光了，不过还在下着雨。我们在这儿找到一个闲置的空房子，在这儿搭了个帐篷。媳妇炒的菜就是好吃。烤饼啊？我叫啥？说实话，真的。哎呀，不说了。真的受苦了。吃饭。朋友们好，我是周一发，带着媳妇骑行四川。我们现在的位置是在四川若尔盖和甘肃鲁曲县的交界处，这里是河塌村，距离前面最后一个乡镇武兴镇只有5公里了，就是四川最后一个乡镇。今天我们要进入甘肃了，先做点面条吃吧。出发喽，刘兄你好。车挺多的，尽量靠边儿吧。红星镇作为四川进入甘肃的最后一个乡镇，我们要把物资给准备好哦，要到镇上把补给给装满掉。往前走，国道213朗木市；右走，国道28红星镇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红星镇了，这边就有卖蔬菜的，先备点蔬菜吧。拿几个鸡蛋，咱们经常吃的土豆拿几个。这家蔬菜店种类不多，没有多少了，买了一点芹菜，还有白菜、土豆、洋葱、鸡蛋。再往前面找找看还有其他菜吗？再去逛一逛。在这儿又找到一家蔬菜店，拿点西红柿，再拿点水果。这个苹果5块钱一斤，前面桃子也是5块，然后那边那个是梨是吧？也是5块。那个是几天前我过去新的买的。前方公安检查站那里旁边有一家超市，还是生活超市呢，不知道里面有什么，再去备一点干粮。面包啥的就在这儿。这超市挺大的，什么都能买到，就是没有那个松紧带。买纸吗？买纸啊？走，再去看看。就这么一点干粮，72块钱，一包纸，那个饼干粑粑，一把面，一包花生，这个像月饼一样的这个，然后这个也是饼干粑粑嘛，一桶水。走喽，继续出发。从这里到达朗木市只有11公里了。在朗木市可以看到天葬台那些，还有寺庙和自然融入一体啊。车骑累了，说话就不利索了。我媳妇害怕，不想去看天葬台。然后寺庙呢，咱们一路上也看太多了，不想看了。
直接往录取方向走了。这牦牛真多。在高原上面骑车，老天就容易开玩笑，一会儿哭一会儿不哭的。刚才就哭得很大，我都把雨衣穿上了，现在它又停了，就1分钟，下得好大，然后赶紧把雨衣穿上，它又没下了。现在呢有点闷热，你说现在把雨衣脱了呢，一会儿它又下了。歇一会儿，吃个粑粑，看看还是挺好吃的，软软的，可以吧？就吃了这个，容易喝水啊，比较费水。全是蜂蜜香香，生产蜂蜜的。又下雨了。熊猫家园，净土阿爸，祝你一路平安。往前面走就是录取线的方向。合作寺，左边走就是老木寺了。咱们刚才说了，老木寺就不去了。又开始下雨了，主要是看对面雾气沉沉的，哇，今天骑着不舒服啊。从这个桥上过去就进入甘肃了，就是甘南藏族自治州了。这个雨下的不是什么好滋味啊。陡坡急弯，雨鞋一滑，剩下几十公里的上坡，够我们推哦。哦，大货车挺多啊。这是草原，都是黄色的花花。这个梨怎么坏了？买到一个坏的梨，这儿坏了，其他地方还好。你看甜不甜？我吃苹果。怎么样？换一下。看嘛，就是这儿坏的。我感觉都差不多。这个不是梨啊，这个也是苹果啊，颜色不一样，白色的苹果，那是红色的。经过一处施工路段，你敢给我归零吗？来吧，我们一起喝嘛，干杯！前面好像是在建高速啊，看看
这地方应该是属于嘎海镇吧，前面30公里处有个地方叫做嘎海镇。我听我媳妇说，只有6、7公里上坡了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我以为有几十公里上坡呢。我看了海拔地图了，还有300米的高度，从这里推上去还有7公里，我以为有几十公里呢，吓我一跳。绕一下大货车。7公里上去就是平路了。我们现在的海拔是3300嘛，然后推到顶上就是3600的海拔，估计那边还是挺冷的。然后就是平路了。这边服务区好多啊，这儿是一个观景台，财宝山观景台，海拔3325米。哦，原来那座山叫做财宝山啊，好听的名字。祝大家发大财啊！哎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2只可爱的土拨鼠。这只要大一点，后面2只小一些。在草原上啊，还好有这种信号塔，但是这种射程不远啊，往前走个几公里又没信号了。还有3公里，加油！推到山顶上去，3610米的海拔，加油！这个苹果也好吃一点。咱们之前吃那个苹果没有水分，不好吃。这个好吃多了。这个怎么样？可以啊。大货车太多了，这些路上。那上面那个小房子，如果说叫你们去住，你们敢住吗？这附近都没什么人，有3个小房子，这儿一个，这儿一个。那上面还有一个呢。这种深山里面不知道有没有狼啊？听他们说，这种野外是有狼的。哦，好家伙，这天上飞的是什么啊？密密麻麻的，要下大雨了吗？恐怖啊，恐怖啊！雨来了，雨来了！帽子。快！来！哎，我这个帽子，我去，这雨，哦哟，好了，走，啊，这雨太大了，哦哟，下着雨可真冷了，我的妈呀，还好把这个雨衣提前穿上了。哎呀，确实好冷哦！我皮子打湿了，眼睛都有点睁不开。这次那边还有几公里，1点几公里吧，2公里不到了，有点喘。吹风了。哟，我的帽子！哎呀！等一下，我自行车要倒了。等一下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这个那就比较狼狈了，这个。翻过前面那个山头，应该就能到山顶了。
哇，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哇，哦呦，自行车也少，站都站不稳。哦，看那个帽子，眼睛都遮了，看不见。这边啊，不要，现在是晚上的8点20，太阳有余光了，不过还在下着雨。我们在这儿找到一个闲置的空房子，在这儿搭了个帐篷。哇，今天下山的时候，手直接僵的动不了了，按相机的拍摄键都按不动了。现在手终于暖和一些了，可以拍视频了。现在我们准备做饭吃了，太饿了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太阳的余光啊，晚上的8点半就是这个样子。还好找到这样的一个房子，它这个房间是存放那个水泥的，所以这个地上都有很多水泥，比较脏。我们的衣服这些全部都晾在上面。今天是我们咋说呢？从出发到现在最狼狈的一天了，完全就没知觉了。这是我媳妇，太心痛她了。咱们刚才在这儿休息了不少时间，这手现在已经软和多了。心很黏，心很黏，现在好多了。现在好多了。要不今天晚上我们随便弄一点吃的嘛，不用做太多菜了，不用了，就随便做一点啊，随便一点点就可以了。而且现在时间也确实太晚了，马上就8点半了。姐，今天你受苦了，受苦了。有这个法宝就是好，都是一位大哥跟我们说有这个空房子，让我们在里面搭。他说这个空房子是政府的，所以可以住。
嗯，媳妇炒的菜就是好吃。炒冰啊？我叫啥？说实话，真的哎呀，别说了，真的受苦了。吃饭吃饭。这是麻辣香味，非常好吃。哇，很好吃。这是腊肉，挺好吃的。是点芹菜。你多吃点肉。还在下雨呢。下雨吗？嗯。挺好的。我看天气预报，明天还要下雨。一般第一雨。是快第一年。嗯。现在这是晚上的9点多了，快到9点半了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行吗？嗯。啊，嗯。吃完饭之后进帐篷了，来再吃一个苹果。这到底是梨还是苹果？就是苹果嘛。但这个苹果，它里面是这种像，就很面，不脆，没有水分，这种苹果不太好吃啊。是不是？不好吃。不过这个苹果有一股香味。朋友们，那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不错的话，可以关注订阅我们的频道周易发的旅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在这个屋子里面住着确实可以，暖暖的，吹风也吹不到，雨也淋不到。我说吹风下雨都没关系了，在这个房子里面。好，再见。